两岸人民同属中华民族，都是炎黄子孙，应该互助合作，致力振兴中华。这5点主张不是为了一己之私、单方之利，而是为了后代子孙的幸福。我诚挚的希望双方都应该重视人民所珍惜的价值与生活方式，维护两岸和平，以中华文化蕴含的智慧，确保两岸互利双赢。徐先生，当前的两岸关系已经是1949年以来最为和平稳定的阶段。这几年，我常常在台湾的大学校园之中看到两岸学生一起讨论、一起运动、一起演奏、一起欢笑的画面，那种自然的水乳交融，往往让我既欣慰又感动。他们有热情，有创意，但是他们没有仇恨，